9月19日，网曝杭州某音乐节接到通知，艺人表演时不能露出纹身，手上或者脖子等不好遮挡的位置要想办法遮挡。就此有媒体联系业内相关人士，对方表明确实有听说此事。昨日网曝杭州某音乐节接到通知，艺人在台上表演时不能露出纹身，该穿长袖穿长袖，手上或脖子等部位要想办法遮挡。有媒体求证业内相关人士，对方表示确实有听说此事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